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贝莱财经。我们先来看两条重要的经济数据。今天9月26日周四，美国商务部公布的数据显示，美国8月耐用品订单环比初值 0%， 相较于前值的 9.8% 大幅降温。尽管许多企业仍然致力于进行长期投资，但11月总统大选和未来需求的不确定性导致公司对扩张计划持谨慎态度，这表明未来几个月工厂生产可能难以保持势头。企业在大选和价格成本进一步下降前依旧限制投资生产设备，所以市场的解读是第一条数据指向降息。美联储本月将利率下调50个基点后，明年融资成本可能会降低，这可能有助于提振需求并鼓励公司推进投资计划。第二个重要数据是今天美国劳工部公布的数据显示，美国9月21日当周首次申请失业救济人数为 21.8 万人，为自5月以来的最低，同时低于预期 22.3 万人，前值是 21.9 万人。彭博社表示，尽管失业率上升，创造就业岗位的速度放缓，但近几个月来，申请失业救济人数一直保持在较低水平。经济学家表示，这是因为有资格享受此类福利的工人并没有失去工作。这第二条数据同样被市场解读成为降息，因为许多大公司已在本月宣布或实施了裁员计划。如果未来几个月裁员人数增加，并且更多的是美国人失业，美联储官员可能会考虑更快的降息。抑制通胀方面迎来了好消息，或者说是一个重大转变。沙特被传大变脸，放弃每桶100美元的油价目标，计划增产以夺回市场份额。自2022年10月以来，沙特一直领导其他 OPEC 加成员国多次减产，以试图维持高油价。但形势比人强，令沙特感到沮丧的一个关键问题是，包括伊拉克和哈萨克斯坦在内的几个 OPEC 成员国在一定程度上无视减产，产量超过了各自的配额。迄今为止，沙特承担了 OPEC 加的大部分减产，在过去两年中每天减产200万桶，占该联盟减产量的1/3以上。沙特目前的日产量为890万桶，这是自2011年以来的最低水平。如果沙特开始每月缓慢增产，那么其产量将增加每日100万桶。萨勒曼的经济改革计划需要大量的资金，而油价是其主要底气。减产保油价是其主要策略。但是随着市场份额的不断流失，特别是非欧佩克产油国，尤其是美国的石油供应增加以及全球需求的增长疲软，逐渐降低了欧佩克减产措施的影响。展望后续，原油需求存在下行风险，特别是服务业消费下行风险和中国需求的增长疲弱，尤其是明年上半年需求集中下修，供给集中释放的阶段。欧佩克自己也持续下修原油需求预测。而供应方面，技术进步让油产出更加容易而且多了，特别是在整个美洲，美国、加拿大、巴西甚至是阿根廷现在都是石油出口国。美国大选后页岩油供给释放，或强化欧佩克由极低份额开始增产保份额的决心。从投资的角度来看，油价中枢存在下行压力，长期来看，高油价低油价的分界线是每桶60美元。其实石油是比较特殊的商品，会比较长时间的脱离成本线，甚至边际成本都不太好用。在极端情况下，将来如果沙特、俄罗斯、伊朗都撸起袖子加油采，油价不知道会跌到哪。当然，以色列与哈马斯的战争有可能升级为更广泛的地区冲突，反弹不时会有。对于通胀而言算是好消息，通胀基本不会有恢复的风险，会更大预期降息。按理说还有一个好消息，就是美国众议院通过了短期拨款法案，让政府12月20日之前避免关门。法案随后送交参议院表决，预计也会获得通过，拜登签署也不是问题。虽然两党在斗，但是没钱谁都不好受，议员们都面临压力。许多议员还急于在11月大选前回到自己的选区竞选，因为届时国会两院的控制权将面临考验。要知道，往年不会那么容易通过。过去，
议员们通常将拨款法案打包成一个或者是多个支出法案，附加一些个人提议条款。今天这个法案维持了当前的拨款水平，但有一些例外，最显著的是为特勤局额外提供了 2.3 亿美元，用于保护总统候选人。法案允许特勤局以更快的速度花钱。这里多说一句，这两天哈里斯在亚利桑那州的办公室遭枪击。亚利桑那州是重要的摇摆州。2020年，拜登仅仅在这里赢了川普10000多票。四年后，哈里斯和川普也将在亚利桑那州一决胜负。上面说到，按理说这是一个好消息，但本质上还是慢性毒药。该法案的目的是为了确保美国政府的资金能够继续维持在现有水平3个月。也就是说，3个月后戏码将再次上演，到时候可能就无法像这次那样一帆风顺了。穆迪最新发声，美国如果不是实质性的减少债务，将失去 3A 主权评级。穆迪在去年10月将美国主权信用评级展望下调至负面，曾经引发股市动荡，但穆迪为目前唯一对美国保持 3A 评级的评级巨头。穆迪希望11月美国总统大选后的新一届美国政府可以对预算赤字问题有所作为，否则会重新审定美国的主权债务评级。美国联邦政府每年的收入是5万亿美元左右，欠债35万亿，即使降息，每年的利息都要在10000亿左右。对联邦债务上限的暂停令将于2025年初到期。在上述两党分裂对立的状态下，围绕债务上限，政治边缘政策通常更具破坏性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本次穆迪警告的理由和其他两家降低美国评级时的警告如出一辙。标普当年取消美国的最高评级，就是因为国会债务上限之争，但是之后也受到了制裁。所以说，穆迪敢在太岁头上动土，还是需要三思而后行。个股方面，作为低预期的受益人，美光今天成为市场的大赢家。AI 需求带动第四季度营收猛增的同时，预计2025财年第一财季营收将介于85亿至89亿美元之间，分析师预期是83.2亿美元。机构方面蓄势两极分化，一方面认为 AI 业务大放异彩，最糟糕的时期已经过去， AI 蓄势为未来几个季度创造了超额表现的潜力。从估值的角度来看，美光的预期市盈率约为10倍，按此指标计算，它是费城证券交易所半导体指数中最便宜的成分股。相比之下，英伟达的市盈率超过32， ARM 的市盈率最高接近80。而另外一方面，花旗保持谨慎态度，尽管 AI 被视为业绩强劲增长的有利因素，美光的其他业务，尤其是个人电脑和智能手机芯片业务，仍未走出市场需求萎靡的不利局面。内存芯片价格将在未来3到6个月才能扭转跌势。摩根士丹利此前研报指出，存储芯片行业正受到供过于求和价格下滑的影响，特别是市场涌入了更多的竞争对手，行业竞争激烈，进入了下行周期。无论如何，美光业绩超预期，这种兴奋背后有实实在在的东西。美光财报也同时提振了整个 AI 和芯片行业，这是市场所渴望的东西。再来看维赛，国会山股神再现传奇。在维赛公司被美国司法部起诉反垄断指控前抛售了维赛，这是美国司法部经数年调查的结果，指控该公司非法垄断美国借记卡市场。据法庭文件，维赛被指控利用其市场主导地位，将选择使用竞争对手支付处理器的客户和商家置于不利地位，并迫使金融科技公司与其合作。佩洛西的发言人表示，他事先不知情，也没有参与任何交易。而在保罗·佩洛西出售股票时，没有任何公开迹象表明 Visa 将面临联邦反垄断指控。在历史上的各个关键时刻，这才是真股神。佩洛西一家在投资回报率在所有议员中位居第二名，三年投资组合是增长 96%，远超巴菲特和一众美国顶级的对冲基金经理。当初作为议长，佩洛西年薪约22万美元，但是通过炒股，其一家财富已经累计了数亿。毫无疑问，国会山聚集了这一代最优秀的投资头脑，
其操作展现了无与伦比的投资策略。之前我们说过，打不过就加入，也分享过配股神买入英伟达和博通，希望大家都没有错过。我们回到大盘，标普指数正在取得一项罕见的成就，连续两年上涨 20% 或者是更多。该指数已经有一段时间没有连续几年出现如此强劲的表现了。根据道琼斯市场数据，上一次发生这种情况是在1998年。历史也表明，美股的好日子还可以继续。尽管上涨速度可能放缓，根据道琼斯的数据，自1957年以来，标普指数在上涨 20% 后的未来一年内，平均涨幅略高于 9%。宏观上，目前经济数据没什么大问题。在改数据的操作下，软着陆应该问题也不大。美股应该还是会慢悠悠地震荡着吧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最后就是今天的中概股继续狂飙，具体分析和上次一样会在另外一个视频。那就祝大家交易顺利吧。股市有风险，投资需谨慎。感谢您与我共度时光，希望有缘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